好，大师什么料？跟大家分享就是梦想世界新推出的这一款电视盒。好，那这款电视盒其实Leo早在前一阵子呢就有用过短影片的部分分享了哈，就是有详细的提到它就是跟东沃品牌联名，而且在遥控器的部分还有做一个升级。但今天Leo还是跟大家简单补充一下授权的这个部分。好，那授权跟非授权呢，其实最大的差异就是授权的部分它是有跟系统商去做一个合作，所以它的主机板基本上都是要经过比较严格的一个制作的标准，甚至它的品管来讲都是比较高的。而且它因为跟系统商合作，所以数量来讲都是非常非常庞大的，所以其实授权电视盒很难做，简单来说就是很烧钱，而且呢规范又多，要求又多，所以我觉得能够做到授权来讲是一个非常加分的地方。再者就是授权电视盒的好处就是它的稳定性会比较强，所以其实你放眼望去市面上主流的 4K 品牌电视，你会发现清一色全部都有过授权，因为没有人会拿稳定性来开玩笑，而且对于这个资源性呢跟授权来讲，其实大家都是非常在意的，所以各家品牌都有在做。好，所以我个人会认为就是授权电视盒或授权电视，其实最大的并不只是完全在于Netflix 或迪士尼能不能看到 4K， 其实更大的一个层面来讲是它的软体的稳定性跟它系统操作的感觉来讲，会跟非授权来讲有很大很大的不同。好，所以我觉得你在挑选授权跟非授权的部分，你自己就可以先评估一下你要的是什么，你要的是稳定性还是简单就好，这就是让大家自己去评估。好，那今天我们就把重点放在这台梦想世界。好，开前我们先看一下配件有什么吧。 Go。 好，配件依旧会有遥控器、电源线、说明书、 HDMI 线以及主机一台。好，那遥控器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已经升级过的，多了一个数字键，变得比较长，而且比较接近一般 4K 电视的遥控器。我觉得这种设计比较好，因为握感会比较舒服一点，而且有数字键功能来讲也会比较全面。好，那早期的授权的电视盒基本上都是这一种短板的，因为基本上都跟电视是脱离的，他们都是用来看串流，所以不太需要数字键。但是我个人觉得啦，因为搭配梦想，当然我们就是希望用来看电视，所以有了数字键其实会更好用，而且呢这个手持的这感觉来讲也会比较加分一点，这个大家可以稍微了解一下。好，再我们看一下主机的部分，顶部的话会有 JunTV 的一个 logo 设计，那侧面的部分的话会有记忆卡槽，两个 USB。 好，后面的话依旧会有 AV 孔、 RJ45 有线网路孔、 HDMI、 光纤、电源孔以及 Type-C 的资料传输。那底部的部分的话会有它的机器编码，那整台机器你可以看一下走的就是全白色的设计，就有点像安插系列的盒子，我觉得质感来讲是非常不错的，但是重点还是在于它的软体面的部分，所以接下来我们把它连接到电视看一下它的效果吧。好，现在大家看到就是梦想世界的一个界面，那跟大家分享几个实用的小技巧，就是你可以先到设定的地方呢，你在连接网络的时候呢要特别注意一下 WiFi 下面写的代号。好，那建议大家如果家里有 WiFi 6就选 WiFi 6，因为数字越大呢它的连接速度越快越稳定，而且能够穿墙的这个效果来讲会比较好一点。好，那Leo这边就先连接 WiFi 6的部分。好，连接好 WiFi 之后呢，这样的稳定性来讲会比较好。再来就是我给大家看一下，从装置偏好设定的话可以看到它的一个系统版本，它用的是 N9TV 12的一个版本，它是一个授权的系统，所以它的资源性来讲会比较好一点。那下面的话就是有资源 Google 的相关的一些服务，大概跟大家说明。那在我们返回上页呢，这边会有一个设定遥控器的按钮，就是 CEC 的一个功能，这个蛮重要的跟大家分享。就是呢像这个现在目前看到遥控器是属于这个电视盒的，但是你家里的电视的话，你可以从新增装置里面看你是剧院或者是接收器还是电视，点选进去呢你可以去选择家里电视的一个品牌，假设是图须巴、Sony 啊，还是海信啊，还是夏普等等，你去选择的时候，它是可以让你这个遥控器去模拟你电视的遥控器，也就意味着你以后可以用这个遥控器部分去开你们家的电视，同时又可以开电视盒，达到一个遥控器有多用途的一个操作的一个效果。所以我觉得这个功能还蛮重要的，就是 CEC， 大家有兴趣也可以上网搜寻一下这个相关的一些说明，其实是非常实用的。再来就是如果你家里有些蓝牙的设备，影院、剧院、喇叭等等，你可以透过遥控器与配件这边新增点下去，它就是一个蓝牙搜寻的功能。虽然看似简单，但是有些朋友可能没接触过的话，可以从这边去做一个搜寻跟设定。那里有连接过游戏手把，蓝牙的设备基本上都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非常的简单。好，再来就是刚才装置偏好设定这边有提到，还有 Google 的相关的 Cast 就是投屏的一个效果，这边的话是可以允许设备直接做一个投放的。好，那这一台的名称的话是 Box 开头，里有已经有做好连接了，我们就点选手机的投屏按钮，找到这个 BOX 的选项，按下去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直接呢在未登录 YouTube 账号的情况下，可以看一下左上角没有登录，一样是可以投放的，我们就把一个影片投过去。好，已经投放过来了，这就是它的一个便利性，就是因为它有经过 Google 的一个认证嘛，所以它里面有很多的功能都是非常实用的，在不登录 YouTube 账号的情况下一样是可以呢投放影片到这个 YouTube 上面，当然登录的话会更好啦，只是跟大家分享就是以后你要便捷操作，直接拿出手机就可以投放，非常的简单。好，接下来我们把重点呢回到这个主界面的部分。好，现在看到就是它的主界面的部分，那大家可以看一下梦想专属的 APP 的话，有影迷星球、享悦 TV、 享悦影视、蜜桃影视跟应用市场等等，那仔细看会发现它跟官方的 APP 不太一样，因为它基本上都是做亮色系，那它的话它就直接做一个暗色系的部分，让你可以方便做一个辨识。那如何安装呢？它是需要透过一个工具的部分，那大家可以到应用程式里面先找到 Google Play， 登录你的 Google 账号，登录好之后呢往下拉
选择到工具的部分，然后安装这个 GD 白字 download 的一个 app， 好，透过这个浏览器的部分去输入对应的第三方软体的 app 的网址，好，去进行下载。下载之后呢，就可以把这个 app 的部分拉到你的主界面的部分来做一个操作，好，大致上的流程就是这样，非常的简单。好，那怎么安装，大家可以上网去稍微去学习科普一下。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就把重点放在这些 app 上面啊。那我们现在看一下传统的数位第四台的部分，享悦 TV。好，现在进来就是享悦 TV 哈，就是一个传统的数位第四台概念哦。按下中间这个 OK 键，可以叫出这个选单，然后去选择你想要观看的频道。然后右边还会有的部分频道会有这些数据，让你知道叫节目的一个状态。好，那点选下去就可以直接做一个转台。好，那除了可以按这一颗键去切换之外呢，上面有数字键，可以用数字键的方式来做一个切换。好，我们先等它载入。好，载入之后我们改用数字键啊，36。好，36台，好，再来是55台。好，大家可以看一下左下角，其实都会有数字让你去做一个辨识，所以它的切换就是这样，非常的方便。好，那你可以透过这个上下，54、53、52、51停顿一下，让它载入一下，这样的切换方式也是 OK 的，就是看你自己的使用习惯。那比较可惜的地方呢，就是因为它是授权的电视盒，所以它的语音键已经变成 Google 的功能键了，所以它在这边就没办法用语音转台，不过我觉得无伤大雅啦，因为按下确认键，其实频道表示非常的浅显易懂，而且用数字键切换也是非常的方便的。好，再来就是呢，如果你有喜欢的频道呢，比如说东森购物台，你就长按这一颗 OK 键按下去，它会有一个爱心加入收藏。好，那我们依序加个几台，好，加这3台，然后往左边拉，找到收藏部分就会出现你的频道，那你就可以从这边快速去切换你自己想要的频道的一个状态，这部分其实是非常的方便的。那除了台湾这边的频道呢，有大概接近200台的一个频道可以观看之外呢，左边也有很多国际的频道可以观看，那台湾这边我就稍微刷一下，大家可以看一下，速度会比较快一点，不过如果你有兴趣你可以放慢一点看。好，那再往左边拉，这边的话会有香港、大陆、国际、日本相关的电视台，可以让你直接去做一个观看。好，这就是一个数位电视台的一个功能，我觉得除了语音的功能略显可惜外，其他部分还是相对是比较实用的。那除了国际的部分跑完，下面还会有一区或新闻啊、电影啊，这部分可以快速去从这边切换你想要观看的一个频道，其实都是非常简单的。好，那接下来我们把重心放到下一个 app。 好，进到这个画面呢，如果你有用过梦想相关的电视盒，你应该知道这就是一个享悦影视的概念。好，那为什么要叫影迷星球呢？这边跟大家讲一下，我们先点到电影里面。好，因为影迷星球虽然看起来背景app 的应用概念的话都是完全相同，但是呢，它有把这边所有的影片重新的做一个整理跟上传，所以你仔细看会发现每一个影片右上角都会有 1080p。 好，那 1080p的原因就是在你之前的影片大多啦，大多数都是 720p， 所以说它的画质是比较惨不忍睹的。那 10p 的话虽然只是 1k 而已，没有到 4k， 但是基本上已经算是看起来我觉得相对会舒服很多啦，所以画质面来讲我觉得有到 1080p 也算是比较好的一个水准。 1080p 具体是什么样的感觉，我们就播放一下给大家自己感受一下。好，大家可以看一下，没办法播放太久，因为怕会有版权的问题。那 1080p 已经算是在画面上看起来就相当舒服了，就比较不会有太多格纹或雾雾的感觉。好，那它基本上全部都是重新上传的，所以都会看到几乎都是标 1080p。 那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有标音讯的话，就是它可能会额外的可能杜比音效的部分可以让你去观看，但这个内容必须来说会比较少一点，那大家自己去感受一下。那我们再看一下它的画质，相对早期的版本来讲有比较好的一个提升了，那一样可以做收藏等等的操作。那这边我也跟大家做一个小小的补充，就是全部都是自己上传的，所以其实除了 1080p 是一个特色之外，第二个好处就是自己上传的自己的线路，所以呢观看起来比较不需要等待，就是它不太会有卡顿的问题。因为有的是连接外部的资源，那它像它是自己内部的资源，所以你可以看一下 Leo 在载入的时候它是非常快的，马上就可以直接进来，马上就可以做播放了，有没有？而且它的读取的这个位元率来讲都是2 MB 以上，就是几 MB 以上，不会是几百 K， 所以看看画面就是又清晰，稳定性又高，这个我觉得是相对来说比较加分一点的。好，那上面的话依序还有不同的类别，你可以从上面去做一个搜寻。好，这个界面就是比较像安系列的盒子。那我们再返回首页呢，再改看第二个享悦影视 app， 我们把它点进来。好，进来之后大家会发现其实背景图什么完全都是相同，但是呢你往下拉再看一下电影的排序，仔细看的话应该不难发现，就是它就不会要写 1080p 了，那这边可能就会充斥着有一些画质可能不是这么理想的，但是我觉得这个也不能怪第三方厂商，因为在整理这些资源来讲其实是非常耗费时间跟精神的。那有些的话可能是抢先版 TC 版的，那Leo可能建议就是先
先不要看了，因为那个画质真的太差了。你可以等1080p 出来，然后再去做观看。那 maybe 后续它也会有一些蓝光等级或者是 4K 的片源在这台电视盒可能会出现。因为早期的电视的话，基本上它的稳定性没那么好，它的解析性没这么高，所以呢，播放这种高解析的影片的话，其实会有很明显的卡顿的问题。但是这台是授权的，基本上它都可以观看到 4K 以上的画质。那以后这样的片源再更新搭配两两使用的话，其实效果才会是最好的这部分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那它不只是电影的部分，它一区上面也会有电视剧、动漫、综艺、纪录片还有其他的分类那这边也会有蓝光跟 4K 的片源，就像Leo提到的，就是透过这一边的片源搭配这台电视盒的效果，我觉得会比较好一点这个大家可以自己去感受一下。好，那记得如果要观看高画质的片源的话，就是要找这个 4K 的选项的部分。但是我觉得啦，有一些 4K 可能点进去可能还是 1080p， 这可能就大家需要花时间再去做一个测试了。好，那这就是关于享悦影视跟影迷星球的相关说明，好，提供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好，再来我们看一下大人最喜欢的蜜桃影视。好，那点进来预设需要输入密码1234。好，密码输入好之后就会有四个分类。好，那我们先看一下第一个部分。进来之后呢，右边的部分大家可能会看到的是马赛克。那其实是影片会有番号跟它的对应的内容可以做观看。好，那这就是这应该不太需要说明了吧，反正就是里面有很多成人电影可以去观看。那左边有相关的分类可以去做参考。那这边基本上都是电影居多啦，就是以电影的部分为主。那你可以返回上一页呢，点选直播的部分，这边就比较偏向是彩虹频道，可以直接从这边观看到就是正在直播的一个电视的部分，然后按下这个键下面部分一样会马赛克，上面的话可以看到它对应的一些类别那除了直播以外呢，右边还有一个女优这顾名思义就是直接针对如果你有特定喜欢的对象，你可以从这边去观看它的相关的影片它都帮你做好分类了我觉得这边只有一个小小的缺点，就是它的图片的虽然你看到是马赛克啦，但是我补充一下，就是它的比例有点，就是看起来比较不舒服一点不过至少下面有它的名称它的出生年月日跟身高这个部分，我觉得还是至少你可以判断到底是不是你想看的那一位那再返回上一页呢，就是可以直接做搜寻基本上就四个分类，你可以把它理解成成人的电影、彩虹频道以及女优的分类，或者是单独做个别搜寻这就是属于蜜桃影视的部分，大家有兴趣啦就是可以自己买回去自己玩玩看那我们接下来再看一下下一个部分。好，我刚才已经测试了享悦 TV、影迷星球、享悦影视跟蜜桃影视那还有一个应用市场的部分呢顾名思义就是里面可以去安装一些对应的应用去做一个操作很简单，这边Leo就不特别赘述了那这边都是属于你可以去额外安装的第三方应用，搭配这个盒子来使用，得到一些比较娱乐的一些体验那再来我们看一下就传统的就是如果你自己有 Netflix 账号，你可以透过这部分登录去观看 Netflix， 或者遥控器部分快捷点下去也是可以的。那它有经过授权的好处就是呢，比如说像这个精神怪物，它上面就会有 4K 的画质那有的影片的话就是只有 HD 画质，但是今天如果你是非授权的话，第一个界面可能不会是这样子，你可能必须用滑鼠的方式操作，二来就是你的画质可能会都是 HD 或者是往下拉到 SD 的画质，没有办法像这样跳出 4K 或者是有 HDR 解析的部分所以观看起来就会有差别那我们就点进去来看一下它的播放的效果。好，一样进来一样简单播放几秒就好，因为怕会有版权的侦测那其实有 4K 跟 HDR 其实影片的滤镜这一种色彩的搭配其实看得出来就很明显就有差了啦如果你今天是没有过授权的话，基本上这一些色调是根本跑不出来的就看起来就是一个就是解析度非常差的一个观影体验所以我个人认为呢，授权电视的最大的好处就是可以让你的 Netflix 登录可以观看到 4K 最高画质这个是一个它最加分的地方也是推荐大家如果有订阅这样的账号，千万不要用非授权的电视盒看，因为这样我觉得是有点浪费的好，那再来我们返回首页之后，还依序有其他的应用可以去做一个操作。那再来机器其实它的稳定效果非常的好，播放 4K 的也是非常的流畅快速的这边我就用 YouTube 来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示范。好，现在就挑 YouTube 的部分，然后播放一个 2160p HDR 4K 的一个影片的部分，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运行的效果就是画面应该可以看得出来是非常流畅稳定的吧那这种授权的部分的话也可以做加速，所以在观看的部分的话得到的体验会相对更好一点我现在把它调到2倍，它播放一样是稳定没有问题的所以这个就可以确保你在使用不管是 Netflix YouTube 等等这种相关串流的 App 的话，你可以得到的一个娱乐的影视体验来讲一定是会是最好的当然这个授权电视也是有等级之分但就这个水准的部分呢，搭配它的这些应用来讲，我觉得还是相对来说它的性价比 CP 值还是相对比较高的这部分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好，这次差不多告一段落了，最后跟大家总结一下优缺点那优点不外乎就是这一排暗色系的第三方应用搭配起来使用的话，可以看到更多的海量的电视或电影资源那电影资源的话 ，Leo 就没办法叙述的太完整，因为其实里面有非常多的内容。有兴趣的话呢，大家可以去询问相关的一些厂商，我相信他可以提供大家更全面的一些回复。再者就是呢，除了第三方资源之外呢，你用来观看 Netflix 它有 4K 的授权，加上它是
授权系统，所以它的使用起来会比较稳定。手机部分也可以用 Concase 的部分去做一个投屏等等操作，你会发现它的功能其实是很全面的。所以我觉得各方面来讲的话，以一个电视和娱乐的影音体验来讲的话，它算是非常加分的一个产品。那反观缺点呢，第一个部分就是它的语音键就废掉了。所以如果你使用上一代的产品的朋友的话，如果仰赖这个语音键的话，你可能要评估一下自己能不能接受现在没有语音的功能。第二个呢，就是呢，授权电视盒本身的硬体的部分它都有一定的规范，而且成本相对比较高。所以以梦想的过去的习惯，它硬体都走在最前面最高阶的，但这一台相对来讲就没有这么高阶了。跟它上一代荣耀来比的话，它的硬体是比较差的，可是它的系统的稳定性是比它好的，所以就是一正一负，大家自己去评估一下。那我个人认为啦，就是如果你很怕宕机，或者你很担心品质有问题，或者你买过其他品牌甚至是梦想品牌电视盒遇到可能一两年它就挂掉的话，那你请相信六就是这种授权电视盒它不太容易坏，加上这种系统你应该也很少看到它黑屏宕机、热宕、重开等等的问题吧，很少吧，因为这种有经过这个大厂的规范认证所生产出来的产品来讲，基本上稳定性是非常好的，所以我个人就是建议大家可以依照自己使用习惯去评估你想要稳定性还是实用性的部分，大家自己去做一个参考。好，那这个产品如果大家有兴趣，我会把相关资料整合在影片资讯栏。好，那我有比较便宜的厂商例，我会帮大家物色几家，那放在下面，大家可以自己去比较一下。那今天的分享就告一段落，我们就下一篇再见，拜拜。